各位，这是一支使用长达4年、实测长达半年的超大企划，大家期待已久的洗发饼评比，要实际就是进去使用给大家看。黄坦龙三天没有洗头，来来去去，最推荐新手，我应该会选 CP 值最高的话，我应该会推。我们开始使用洗发饼的契机呢，可以回溯到大概4年多之前，那时候还没有搬来台中哦，主要是因为想要让我们的生活可以更环保而开始使用的。那在这4年多的时间，陆陆续续有因为网友的推荐啊，还有很多新品牌的诞生，所以一直以来都不断的在尝试不同的新品牌，然后又经过我本人从原生发变成到现在经过染烫漂的受损毛躁发，加上我们两个组合嘛，健阳应该可以代表大多数生理男性容易出油的粗硬发，然后我本人呢就是属于敏感性头皮中性细软发的代表，所以我们两个的组合应该涵盖了蛮多的发质跟发况。那这支影片应该算是蛮有诚意也蛮有参考性的。好，影片开始之前，我们先来认识一下洗发精、洗发饼跟洗发皂有什么不一样，然后我们为什么选择洗发饼。首先大家最常用的洗发精，它其实是由高比例的水跟洗剂组成，洗剂呢又包含了界面活性剂、起泡剂啊、增稠剂，而且因为它有很多的水嘛，所以为了保存就必须添加更多的防腐成分，然后也为了让你洗起来比较不干涩啊、很柔顺，所以通常都会添加非常大量的柔顺啊或者是润丝的成分。那优点就是因为它是液体，所以可以更灵活的去添加很多的不管是保湿或者是营养的成分，然后使用上绝对是最简单最便利的，所以也才会成为大部分人的习惯嘛。但再来讲到缺点，缺点呢就是它的成分就相对比较复杂，所以导致很多人头皮出问题，一部分原因就是因为你在冲洗的时候没有把洗发精冲干净，导致毛孔堵塞，然后后续就会有可能发炎啊或者是掉发之类的状况。而且它的容器包装啊，你们想想看一生会用掉多少的瓶瓶罐罐，对它绝对会造成环境不小的负担。再来第二个洗发饼，洗发饼呢它的制作就是把粉状的界面活性剂搭配植物油啊或者是精油这些成分压成一块饼，对，所以你们可以把它想象成成分比较少，然后也几乎没有添加水分的洗发精，而且的确洗感上是最贴近洗发精的，所以才会很多人都用固态洗发精来称呼它。所以它的优点呢就是因为它没有高比例的水分嘛，不需要加入过多的防腐成分，那比起洗发精呢成分就会更为单纯，清洁力也会更好，然后包装上因为它是固态的嘛，所以包装就有办法更简单更环保，然后出去旅游其实携带也非常方便。但是缺点呢就是跟洗发精比起来，洗起来真的会比较干涩一点点。再来就是保存一定要非常注意，因为它放在积水的皂盒里面会很容易融化，那这样就浪费掉。再来第三个是洗发皂，洗发皂呢它的成分就更单纯了，价钱也更便宜，那你就把它想象成，对，它其实就是肥皂，以前理化学的植物油加上氢氧化钠，所以它整体的酸碱值是偏碱性的，那你知道就遇到硬水呢就容易产生皂垢，所以缺点来了，它就会让你在洗头发的时候有那种卡在头皮上的那种黏腻感，所以使用上会最不习惯，而且的确也需要一段的那个过渡期。然后像我就是现在住在台中嘛，水超硬，加上我的头发又有漂过染过，所以相对起来使用发皂就会比较不适合。可是呢如果你是健康发，或者是像是男生头发短头皮也比较容易出油的话，其实用发皂会非常适合哦，因为它的清洁力跟控油度绝对是最好的，然后成分也最单纯，所以就比较不容易发生像我刚刚提到堵塞毛孔而引发就是落发危机之类的。好，那大概了解了以上这3种产品的差异之后，应该非常清楚为什么我选择洗发饼吧。对，因为它算是介于中间，就是成分比洗发精单纯，也比较环保，但是洗感又不会跟洗发精差太多，又不会像发皂一样会产生就是皂垢跟过渡期的问题，所以其实我真的非常推荐大家都可以试试看。我这几年真的陆续推坑很多身边的朋友还有家人，他们真的就是都觉得很好上手，几乎是可以无缝直接替换掉的。我们首先就是要先准备3天没有洗过的头发，也是很油。然后洗头发之前呢，记得一定要先拿出你最喜欢的梳子，然后把打结的头发都先梳开。梳开之后会比较好洗，对，因为梳开其实第一步就是先把表面的灰尘都先带开，然后也可以让头皮放松。因为刚刚有提到洗发饼会比洗发精再干涩一点嘛，所以等一下你洗的时候就知道，你会非常感谢现在有把头发梳开的自己。那先要喷出去。那先我已经把地毯拿走了。好了，下一步骤呢，就是要直接把我们的头发打湿，来喽。好。看到我那边啊？不会啊。好，一定要记得完全打湿哦，因为像我们之前用洗发精的时候，就会觉得稍微湿就好了。
但是因为洗发饼要靠足够湿润的发丝去起泡，所以一定要记得完全打湿，连头皮都是湿的哟。接下来呢，就可以直接拿这个发饼画圈起泡了。但是呢，跟你们讲个小撇步，就是其实你们可以准备一个这个发网，然后把发饼套进去。第一，它可以节省它的用料；第二，我觉得它会更好起泡。不用客气，在上面直接画圈。因为其实发丝就是很好的起泡网，后脑勺这样子撸一圈之后呢，我会再往前面，就是这边。然后就可以开始抓了。我好想我三天没有洗头，我就先把它冲掉。接下来呢，我们再洗第二次。洗头发记得洗两次哦，第一次就是稍微把脏污用掉，第二次才是真正的深层清洗。第二次绝对会更好起泡，因为已经初步把脏污跟油污都给冲掉了。对，哇，你看超多泡泡的。哇，来来去去。一定要记得，就是从发根往发尾冲，让它是顺的。接下来你可能会感觉到，开始有点干涩了。但你不要担心，这个阶段就是专注在有彻底把泡泡给冲走就好了。其实真的超快的。对啊，已经完全冲干净了。哦，然后就洗完嘞。对啊，然后你们看我的那个做法，我头发那么长哦，然后我又是受损发。接下来我们可以来吹头发了。然后吹头发的时候务必记得从发根往发尾去吹，一样不要急着用手把它梳开，你就是慢慢的吹，然后你会很神奇的感受到它居然越吹越顺，然后也会体会到那种头皮的干爽感跟蓬松感。他可能很舒服，没有，他真的很舒服，他刚讲给我直接梳头给你们看，它是顺的哦，真的耶。这次我没有用护发，我没有用润发跟护发。对啊，以往你都还会再用一下。真的就是想要给你们看，即使是我这种受损发，单用洗发饼也可以这么柔顺。然后整体的那个蓬松感跟光泽感，应该看得出来吧？还有一二三，哦，有有有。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我们使用四年下来的心得。你有准备吗？你问我什么我就回答什么。就洗发饼这么多年你用下来觉得怎么样？第一个，我觉得用完之后头皮感觉比较舒服。我也觉得头皮会呼吸的感觉。像我因为用好几年了嘛，但是上次我们去过生日的时候不是住那个饭店吗？对，我忘记带洗发饼，然后我就用饭店的洗发精洗头的时候，超不习惯的，你知道吗？对，会感觉有一层东西笼罩在头皮上，就会觉得怎么一直洗不干净，结果隔天超快就出油了。我也是。然后第二点我想分享的是，我觉得我掉发的状况改善超多的。好像是哦。好像是在那个排水孔应该蛮清楚的。就是之前用洗发精的时候，有一段时间我常都觉得，就是我是不是生病还怎么样，就手一抓就一搓，手一抓就一搓，我想说我到底怎么了。但是改用洗发饼之后我觉得好超多的。最近这一年我们都在实测嘛，然后我每次洗完真的都有看那个排水孔，量都差不多，就是没有很多。我就觉得很开心，有量比以前少很多。对，少很多。对，好，再来是我觉得它更省水。因为更好冲了。对，它冲的时候就不会有那个油油腻腻或者闷的感觉。对，就像我在饭店就觉得一直都冲不干净，我就一直冲一直冲。对，但是用洗发饼之后就真的是，我在冲水的时候只要手轻轻一搓搓搓搓搓到有一点那种干干涩涩的感觉，其实我就知道说哦，干净了。对，我就会把水关掉。对，一样的感觉。对，然后第四点当然就是更环保啦。因为洗发精就是瓶瓶罐罐嘛，你想看一生下来会制造这么多垃圾。对，而且我觉得这些瓶罐垃圾超麻烦的，我每次洗完澡之后把身体擦干我就想要走啦，我就很懒得回收它们，你知道吗？是有这么懒？对啊，傻眼。第一个要介绍的品牌叫做陈怡安手工皂。我在做功课的时候啊，我一查才发现原来陈怡安是一个很有名的跆拳道国手。就小时候我们可能对什么朱木炎比较熟悉，他是在他更之前的，就是更前辈，奥运那时候还没有跆拳道的时候。对，反正他就是在退役之后2005年的时候就成立了这个品牌，所以他也是这几个品牌当中最资深的。那你们看他一直经营到现在，可知他在网络上的声量一直都不错，而且评价也都蛮高的。但他寄来的时候包装是长这个样子，就是一个小纸袋，然后撕开的时候里面是裸装的。然后款式的部分呢，目前总共有10款，你可以依照你的头皮跟发质去选出最适合你。那比较特别的是他还有针对受损发跟染烫发做的款式，甚至还有做润发皂。那成分的部分呢，其实每一款拉出来看成分都非常简单，就是界面活性剂，然后保湿成分，调香味用的，
的跟调色装饰用的，它其实就是一块很经典洗得干净又不会太干涩的一颗，所以我觉得算是蛮新手友善的。然后你实际使用的时候啊，会发现它的起泡很快，然后泡泡也非常绵密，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它的泡泡消掉的速度蛮快的，就是你洗一洗很快就会听到就是泡泡消掉的那个声音。但撇除掉这一点，你从头到尾洗的时候都不太会感觉到太干涩，所以我们实测一整年下来滋润度呢，我们给它3.5颗星。最后就是价钱了，它这一颗是60克，然后价钱落在390到420，平均一克重是6.5到7块钱，是7个品牌里面最贵的一颗。第二款要跟你们推荐的呢，叫做 Piotopia， 台湾女明星大配的品牌，没错，女明星亲自做造哦，超级用心。它的包装啊是用这种小纸盒，里面一样是直接裸装，然后后面是那个成分标签贴。那款式的话我觉得还蛮特别的，因为这颗啊，你们看它的取名叫做完美比例洗发饼，顾名思义就是大配它当初真的花了非常多的心力去来回调整配方，最终呢就做出了这颗洗润合一的洗发饼。所以你们看官网上好像很多选择，但其实成分都差不多，就差在颜色跟那个香气上面的差异。不过最近呢他们有推出几款，像是我手上这款叫做金盏花，它就是用完美比例洗发饼的配方，额外呢再添加用金盏花泡过的甜杏仁油跟洋甘菊，所以它会更适合像我这种头皮比较敏感的人使用。那当初第一次收到它的时候，第一次用就超级超级惊艳，我就立刻问那个大配说为什么它洗起来可以这么的润。他跟我说他当初设计这颗的时候选用了非常多种植物油，就是为了给予这颗足够的滋润感。所以你们拉开成分看啊，其实成分也算很单纯，但你们看它足足加了4种的植物油，所以洗起来如果你是健康法的话是真的非常滋润，甚至是到不用再润法的程度。但这颗唯一让我不太习惯的地方就是它的成分还是有添加香精，你知道我最近对香味越来越敏感，所以有时候就会觉得它太香了。那在使用上呢，你们看它的起泡力也是很快，然后泡泡也是绵密又大颗的那种。但是这颗跟陈怡安一样有相同的问题，就是泡泡它比较不持久，洗一洗很快就会听到就是消掉的声音。那这点其实对我来讲还好，可是对杨来说，就是因为他头发是粗硬发，发量又多，就会觉得泡泡还没有渗入到头皮，哎，怎么就消掉了？又要再赶快再搓一搓这样。那洗感呢？它真的就是从头润到尾，它应该是7颗里面洗感最最最接近洗发精的一颗。但是呢，在冲洗的时候就会遇到一个状况，就是因为头皮真的太润了，所以就会像洗发精一样要冲久一点，确保头皮上面的泡泡都有被冲掉。那整体测试了一年下来，滋润度呢，我们给到4分。所以如果你们跟我一样，就是头发很毛躁，或者是干性头皮的话，真的蛮推荐可以从这颗开始入手。最后价钱的部分，这一颗啊足足有90克，是7款当中最大颗的，价钱落在580到600块，平均一克重是6.4到6.6块左右，也是7个品牌当中第二贵的。接下来第三款呢叫做木里，它也算是一个蛮有名气的品牌，然后品项也做的蛮多的，头发啊身体脸部清洁就都有，甚至还做卸妆饼，我之后想买来试试看。然后它的品牌包装跟设计感很强，很多联名礼盒都做得蛮好看的，就是属于那种永续跟美感都能兼顾的那种。其实收到的时候应该是长这个样，真的很好看，很有设计感。但是呢很加分的地方来了，就是你们在下单的时候啊，在这个地方可以勾选你要简易包装，收到的时候它就会长这样，回收日历纸，然后贴上一个成分的那个标签贴。那款式的部分呢，它的选择也非常多元，一样可以根据你的头皮跟发质选择最适合你的。其中也有像是 Piotopia 完美比例一样洗润合一的洗洗润润，也有像这种可以一皂洗全身的就一块。那随便抓出一个成分展开的话，其实成分真的比较多，对，就是它选择蛮多种界面活性剂去搭配，然后也添加蛮多植物油成分跟精油成分。但我觉得他们精油的选用真的很强，因为它的味道啊，应该是款里面我最喜欢的，闻起来很舒服，很有质感，然后每一款颜色也都很漂亮。刚突然想到这个牌子啊，它的质地会比较软一点，用了几次它有可能会裂开。然后第二个比较不习惯的地方就是它的起泡力比较差，搓出来的泡泡你看是这种比较细小的，就不像其他品牌很丰富很绵密的泡泡。所以就像我刚刚讲的，正阳在使用这一块的时候就遇到一样的状况，因为泡泡太少太细太小，遇到它的粗硬法的时候就比较不容易，就是然后滑进去它的头皮。那像我头发不算多哦，我都需要分层，就这边搓一遍之后整个这样拨开，中间再搓一遍，这样才能够确保洗到整个头皮这样。然后洗感上这块真的是洗发里面我觉得最干涩的，就是你在冲洗的时候你就可以明显感觉到发丝干涩感比较明显，所以测试一年下来我们给它的滋润度是 2.5 分。那最后价钱的部分，这一颗是80克，价钱落在300到360，平均一克重是3.8到4.5，7款当中是第二名便宜的。
接下来第四款叫做塞里亚氨基酸洗发饼，它算是一个蛮新的品牌，目前还没有官网，所以只能够透过虾皮或者是拼购去下订。那它的包装呢是长这个样子，就是一个防油纸包起来之后贴上标签贴纸。那款式的部分目前总共是三款，除了香气上面的不同之外，成分功能也有一点点不一样。那我们先展开全成分，大概是长这个样子。其中比较特别的成分呢，像是蔓荆跟龙胆，这两个呢是有抗炎跟舒缓的效果。一号跟三号它还有额外添加结构保湿剂，它可以强化你的发质结构，减少头发断裂，也可以达到热保护跟护色的效果。那零二号呢，它是有额外添加芦荟萃取，提供更深层的保湿跟舒缓效果。所以这家虽然看起来成分比较长，但是添加了一些额外提供你头发营养的成分，但是这家一样有添加香精哦，所以香味是七款里面最重的。然后清洗的过程呢，它的起泡力我觉得还算不错，就是泡泡也算是还蛮细致绵密的。那整个洗感我觉得它比较接近 Purtopia 的感觉，就是一样会从头润到尾，甚至你在冲洗泡泡的时候也不太会感觉到发丝很干涩，所以滋润度我们一样给四分，也算是一款蛮适合新手的发饼。那价钱的部分呢，它这一颗小小的是60克，价钱落在360到400，平均一克重是6到6.6块，七款当中价钱排名第三高。第五款呢，来到正阳最喜欢的品牌，叫做 The Soap Day。 那这家其实最主要是做洗发皂的，最近呢就是终于推出了一款洗发饼，那包装是长这个样子，款式呢目前就是 only one 只有一种，但是它主打可以一块洗全身哦，就是包括洗头洗澡甚至洗脸都 OK。 所以可见它的成分展开呢，你看一样非常单纯，总共就9种，有界面剂啊、柔顺剂、乳化剂、保湿成分跟精油。那实际洗起来呢，我们都觉得它的起泡力还不错，泡泡也是属于比较大颗绵密的，然后也很持久。那整个搓洗的过程呢，都不太会感觉到干涩，跟 Purtopia 跟 Celia 的洗感有点像，但是呢不一样的地方是前面两个它在冲洗的时候头皮依然觉得润，所以需要花多一点时间冲头皮，确保泡泡都被冲掉，但是这一颗呢它从头润到尾，对不对？可是你在冲洗的时候头皮是干爽的，所以泡泡很快就可以确保它完全冲干净。所以这真的是目前正阳的最爱，加上它就是 all in one 嘛，就是很符合直男的需求，其实出外旅游只带一颗这样也很方便。那最后讲到价钱，它这一颗是65克，平均一克重是5.1块，七款当中价位算是排名中间。第六个品牌呢是一个艺人工作室，所以它并没有常态贩售，而是才不定期开那个卖货店让你下订。那这间呢叫做岛女制造，我还蛮推荐大家可以去追踪他们的 IG， 就是我觉得他们经营的很有温度，很生活化，就是完全没有商业的气息。那我收到的时候包装就是长这个样子，里面是一个薄薄的纸包起来之后，再用牛皮纸把它围起来，标签就是直接印在这个牛皮纸上面，所以完全没有任何的贴纸啊或者是塑胶成分。那岛女制造的款式也出蛮多的，一样可以依照你的头皮跟发质去做选择。然后其中也有设计一款完全无调色无调香的，孕妇啊、幼儿跟我一样头皮比较敏感的就可以挑这款。接下来成分展开，你们可以发现一样蛮单纯的，就是界面剂、乳化剂、柔顺剂，然后一些植物油调香调色用的天然成分。然后这颗的味道啊我也很喜欢，跟木里那一块不相上下，但是洗感上呢我更喜欢这一颗，因为它的起泡力非常不错，泡泡也是那种大颗绵密持久的，跟刚刚那颗蛮像的哦，就是整个搓洗的过程都是润的，然后冲洗的时候又不会觉得太润，滋润度呢我们一样可以给到4分。那价钱的部分呢，这一颗是70克，价钱落在320到350，平均一克重是4.6到5块，价钱也是排名在中间偏便宜。终于来到最后一款了，最后一款呢是来自一间我很喜欢的电商平台，叫做纯粹生活，卖很多彩妆保养清洁用品，全部都是 vegan 跟无动物实验的。那这颗发饼呢就是他们老板亲自研发，评价非常好，然后我也是在蛮初期的时候就接触到这一款，一直都很喜欢。包装的部分就是长这个样子，其实它下订的时候就可以选择你要纸包装或者是裸装。那它纸包装的材质很特别哦，将角白笋的废壳混入纸浆，整个纸啊都没有临摹，所以也是有做到100%无塑的。那裸妆的话呢，它会直接把仿单贴在发饼上面。那再来款式的部分呢，目前就是只有一种，但是呢老板就是为了研发这一块真的注入满满的心意跟他的想法。像是前面六款发饼都有添加植物油去帮助提升滋润度嘛，但是呢有一种说法就是油会比较容易致痘，所以呢纯粹生活的老板就想说可以避免掉这件事情，于是呢他就找到了像是海藻糖啊、甘油还有戊二烯这些，你知道就是这些都没有听过的成分去帮助它的保湿。所以乍看下来成分虽然比较强，但它其实每个成分都是有意义的。那实际洗起来呢，它的起泡力超级好，就是起泡速度非常快，而且泡泡
非常的丰富，然后又很绵密，又很持久，然后整个搓洗的过程呢也都不会干涩，虽然不到就是像皮尤托比亚那么的滋润，但至少洗起来是顺畅的。不过呢到了冲洗的阶段就开始会感觉到发丝偏干涩，也偏卡一点，但是就跟我之前讲的一样，不要急着把它梳开，你在吹头发的过程呢自然就会柔顺了。所以这个洗起来绝对不像皮尤托比亚或者是塞利亚这么的润，整体滋润度大概给个 3.5 分吧，但是我觉得它的洗感跟吹完头发的那个干爽跟蓬松感是我最喜欢的。然后再来就是讲到价钱，它这一颗啊足足有100克，但价钱居然只要250到259，所以平均一克重才2.5-2.6块，是7款当中最便宜的，而且便宜蛮多的。好，以上7款呢都介绍完毕了。那大家可以发现这次的影片可能跟部位生棉比起来比较没有办法帮大家去做排序跟比较，主要是因为每个人的发质跟头皮状况不一样，所以真的要自己试过才知道哪个会比较适合你自己。但我还是列出了像是起泡力啊跟滋润感还有价钱这些比较客观的东西可以给你们参考。而且呢你要求清洁力好的话它就一定会比较干涩，如果你要求保湿的话它控油力就一定比较不好，所以这个就是要看你怎么样去抉择。那如果问我最推荐新手的是哪一块的话，我应该会选就是 Piotopia 跟 Celia 还有 The Soap Day 这3款真的是最润的，然后这2款有添加香精，所以就是大家斟酌。那如果你是健康发，就是不需要用到那么润，你想要我推荐一款最中庸 CP 值最高的话，我应该会推 The Soap Day 这款，滋润度一样4分，但是冲洗的时候头皮是干爽的，价位又在中间，加上呢它主打 All in One， 头发、身体、脸部都可以用，就是 CP 值当然最高。那当然还有很多选择标准，像是包装的话我可能就会推木里岛女跟纯粹生活，然后如果用香味去选的话我绝对是推岛女跟木里。对，所以其实7个品牌我都觉得很优秀，而且都是台湾的品牌，很值得支持。然后真的非常多人问团购，我真的觉得这7款已经是我选出来都很不错的品牌了，如果只挑其中一款去团的话很难选，选不出来。所以呢就是我把连结全部都放资讯栏，大家有兴趣一一可以点进去了解跟购买。那主要拍这支影片呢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去检视自己的生活习惯，其实很多习惯真的就是被习惯给绊住了，其实它真的有更多更好然后更环保的选择在等你。就像这次介绍到洗发饼，它在洗感上真的跟洗发精没有差太多，但是环保分数绝对是大胜的。所以如果你希望家里也可以减少很多瓶瓶罐罐的浪费的话，非常推荐大家可以试试看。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我们下一次见咯，拜拜。